我靠，神医啊！又要进入举报模式了吗？刚才绝地反杀啊，棋也不怎么好，时间也只有1分钟了。这棋怎么走？可以慢慢走，慢慢想。实在是赖，没办法呀，就是这么赖，怎么办啊？受不了了吧？哎，这个是直播啊，18号，5月18号晚上的直播。这感觉神医又向自己走啊，向自己走。但这盘棋自己走，不等于他之前都是自己走。软件按理说不会走车2进4啊。跳马。啊，亲马打车，先看他车怎么定位啊，感觉像自己走，这个棋好像不是那么硬啊，不是那么硬朗。你看那个感觉有点水啊。先补一手士吧，防止他炮4进5啊，直接炮8平7的炮4进5。这盘棋肯定是自己下的。车1平2，炮2平6是不是也可以考虑？这个7、8子往这边掉，车1平2感觉受牵啊。我在软件里边，这属于不会下的软件啊，不会下的那种软件。世冠军能到神1？你莫不会在逗我吧？省级水平，我觉得还有可能啊。世冠军什么样的运气能到神1啊？我应该兵7进1啊，这个棋。他车6平1，我顺势兵9进1啊，顺势拱一下，等的就是他抓马啊，抓马他就上当了。也只能过兵了，过兵的飞象，兵7平8，炮4平，不一定好。车6平9，我兵9进1，你敢吃吗？吃了5平炮打死车吗？这个小陷阱啊，属于没骗着。现在冲兵他飞象也不一定打得动他，这面他也挺结实的，也不一定打得动他。这个棋好像现在天天象棋的这个象棋是不能一将一杀这种了，是吧？不，象3将，看着就像胡走，真的是胡走。
怎么解？你是不是开了软件不分象3、象7吗？这象3进5，你太狠了！我现在平兵，他倒是会走炮4平2，你别说啊、这什么招啊？这是，我肯定不能兵7平8了，炮6平9吧，放弃了，放弃这个过河兵了。你象飞就象飞吧。他象7进5，我兵7平8，他炮4平2，兵8平7，他再炮2平4啊。刚才我看他是有可能这么走，现在车8进4啊，应该是我好一些。黑方这个高象还是有点小毛病啊，将来有可能炮9进1什么这种骚扰。这样现在进炮，他炮4进2顶住啊，先兵3进1挺一个吧。由于他这个象不能过河啊，所以我待会儿可以炮9进1打他车。如果能过河的话，这个就属于，哎呦，这步棋挺厉害，炮9进1打车，棋不错呀。他会不会炮4进1啊？我操，挺硬啊，这硬朗起来了，突然。不能小视，我可能得弃子了吧？兵5进1弃子，我弃子不一定干得过他。来劲了，我操！炮7平9明显就示弱了这个棋，但不走炮7平9，丢子啊！马踩象这个弃子，我肯定不愿意炮9进2，太软了。这棋肯定是要跟他干，但是不一定干得过他。不会了，我操！感觉是要弃子跟他干啊，平炮太软了。踩象，兵5进1打了，丢子肯定是要，咦，拱兵他过卒了吧？对呀、要凉啊！不怕输，就干，就是干。哇，居然把兵线让出来了，车8平3。哎，对了，车8平5，操，没注意啊，怎么没走车8平5啊？车8平5他怎么走？没事，这样也不错啊，形势也不错。我操，还有这棋，我去，真牛！
这他妈肯定不是人走的棋，这个兵5进1冲，他就这么挺着不动了吗？车3平5，他应该是要上将，暂时杀不进啊。上将，我待会儿是不是在车5平9弄一下？哎，怎么现在这现在可以？操，真臭！这步棋哪儿也不招啊！还不如兵5进1，兵5进1还拱过来啊！只能吃象了。是啊，这步棋不着家呀。也行吧，还能走啊。肯定没刚才形势好，再车5退1，车6平8了。这没用啊，是怎么？要平也得直接平啊，真臭。退车他车6平8，走坏了。把卒飞了吧。炮4进1一走，给我走不会了啊！那这几步走得很准啊。我是感觉车被关住了一会儿。和棋不易啊。反正牵制是有些牵制啊。车5退1吧。马1进3，对，马1进3他就凉了，我就顺势沉底奔攻了啊。而且我还有个炮呢，关键好像还能下啊。车7进2，车5平9，还是吃卒？吃卒上了，吃卒他过卒，不对，不能吃卒。车5平9，先看看他态度啊。估计马1退2。黑方反正现在也有点顾忌啊，但感觉还是黑方好下。走什么他都卒3进1啊！你炮9平5，他卒3进1，你过了个卒，你这棋有点不太好。现在关键也不能车9平8这么赖和啊，没有赖和棋，而且他有可能走炮4平3呢。不能赖和，这个就比较难办了。那也先抓一下再说吧。不赖和不行啊，但是不给赖了，现在这回。不给赖就不好办了，但可能他还不知道啊，说不定他要强变招。果然，他不给我这个赖和的机会啊，那只有打掉了。确实不好和，炮7平8他就跳马也没用，这边是偏踩一下有用也没用。
马儿进一啊，感觉应该是凉了啊，这个棋。G7开2，这个炮躲开还是打了呢？打了好像也不太行，他将来有个炮6平5，是要输。炮7平8，他马儿进一吧，肯定不能换，换了铁输，不换能不能蹦跶蹦跶？主要这里不能车8平9，车9平8这么来回来去走啊！如果是改了新的规则的话，而且他待会儿炮6平5怎么办？啊，他马上进一，有可能就车8平4，车8平4的对车也不行，能不能行？好像不行，车8平4的对车，我再压马的炮6平5，好像还是够呛。车8平9，他应该就，他还不能炮6平5。炮6平5不行，炮6平5我不能打了车将砍士了。兵5进1，他炮6平5吗？兵5进1还能走。炮6平5我车将啊，再打中兵，也只有这一步。看不懂这棋下的，让我吗？这给我中兵过来，怎么我感觉我又占优啊？他拱过去的炮6平5，他偷我，这么硬。拱过去炮6平5，我炮8平7，不能炮6平5。车罗进2平啊，他还是随时准备炮6平5。车8平3，炮6平5。下步炮6平5怎么防？感觉肯定是车8平3啊，但那炮6平5，我炮8平7肯定不太对劲呢。下兵，我怕他炮6进3什么的，这个兵把自己车挡住，感觉又不像好棋啊。1分半时间思考感觉不太够啊。应该马1退2，我这只能炮8平7了啊！现在这么多只能炮8平7了。打了吃了，看有没有点希望。什么时候兵5平4啊？刚才吗？不马踩了吗？应该马1退2啊，看不出来啊。这好像是够呛。退马他走啥？退
退马还真不一定啊，退马他也没什么好，我感觉。士5进4啊，士5进4他吃了啊，车吃他马3进1，马1进3啊，是吧？先跳马呢？哎呀，死马当活马医吧。是不是还是马1进3？我马3进4。我也只有这步了。我车1平3，他马1进3啊，肯定不行。这样我先马1进3，还能下去。起码对他有些威胁，这不能要了，怎么要啊？我甚至想这个棋就马3进4跟他干了啊。马3进4他怎么守？炮5平3，车将马4退2。吃炮他马1进3，我肯定是立于不胜啊。干吧，这管不了那么许多了。马3进2。啊，待会儿准备马2退4这个点了。他马1进3。他估计也是马1进3吧？你车将马3进2，他马1进3，你走什么？下兵？下兵啊！炮5平3，车将跳马，哎，车将跳马杀不动啊？不解。将军，马4进5，弄不死他，这么牛，杀不下来就输了，认了。学学他怎么守。对呀、怎么守？车1退1剁马啊！车1退1剁马，他可喝不了。车1退1跳将，能不能上将？车3退1，炮3退1，车将下去，好像不够杀呀。车1退1，他不能砍马吧？砍马这个棋他立于不胜了，还很危险。车1退1是个什么情况？退马将上将，对吧？车3退1的退炮，对，暂时杀不掉。他老将上3楼，他有个2路炮守着。操，这防守真到位啊！那只能将上来再说了。将军，真的能演，还假想啊！杀不住啊！车3退1的退炮打，他这个一直跟着你啊，只能兵5平4了吧？兵5平4，兵4平3啊。车3退1的退炮打没用的。杀不住，只能用兵啊去看马。
车3退1退炮打你，看看怎么连杀，杀不了。你车掰不开，他车咬着你的马，你车掰不开。你车光竖着将，你永远将不死。他有个下2路炮，你想想，你马将他老将往中间走了。感谢李四兄的高能预警啊！只能平兵看马，然后争取吃回一个啊！这样把马看住，争取逼他用车来砍马。啊，炮3平2，好像输了，没劲儿了，是不是应该先退车？应该先退车，下过了，被他手死了。有个炮3平2。应该先退车，给他点到下边，再兵5平4，好像还能下。现在不行，认输吧，举报。哎呀，真的没法解释，退1杀不了，跟你说了无数遍了，你能看着杀的，我能看不见吗？